中国大陆有些东西，真的美国紧盯着哈，我们说福建舰紧盯着，还有呢，还不断用卫星去看中国大陆的无人机航母啊，076啦哈，我们来看到他就提到了哈。在长江上游的造船厂专门为操作无人机打造了航母，创全球首创，这是美国最新的又开始谈论了，这是海军新闻的研究员，他说呢，这就是中国大陆第四艘的航母，设计呢比传统航母还小一点，甲板长度大概是美国航母的三分之一或一半宽，但是呢它的宽度呢却十分适合起降无人机。好，那把这张图放大一点会比较清楚一点，这就是我们传说中的076啦，这样赖老师，美国很紧张哎。美国的海军说首创嘛，对啊，首创的意思也就是说全球首创嘛，对，所以是全球第一艘，嗯，对不对？是的，电子弹射的无人机，嗯，航母。好，那所以中国是首创，你美国没有。那因此，如果按照你的理论来讲的话，那中国的无人机航母一定是大片天下无敌手，嗯。然后等到你有这个航母，有如果有一天。等你也有无人机航母的时候，那按照你的逻辑推理来讲，中国已经用了一段时间了，你是后来后学者，对，那你也不如中国，嗯，你也打不赢，而且抄袭者，中国拥有绝对的优势啊，哦，中国有独家的，有绝对的优势，所以如果你有无人机航母，你就是抄中国的，你就是剽窃，你就是偷，嗯，啊，我讲合理吧？如果按照美国人的逻辑来讲，因为中国人是首创。全球独创，所以你偷、剽窃、抄袭，而且呢，按照你的逻辑，因为中国先行了嘛，所以你后行，所以呢，你一定不行，就这么简单。如果按照你的逻辑来讲，不是就这样吗？对啊，赖老师只是把美国的逻辑呢换了一个主词，就变得如此。因为美国常常说中国大陆你歼二零偷抄啦，啊，我们这个盖这个空间站你也偷抄啦，火箭你也偷抄，什么都偷抄。但是呢，你忘了很多东西是比你还好，比如福建舰，人家是中压直流，你是交流，你常常故障啊，400次就故障一次，然后3000多次没有故障一次。所以呢，这个是全球首创，赖老师又要开始大笑了，因为你讲到美国一天都很故障。那个一弹出去以后就在、啊、就在那边修，然后那个战机在那边等、啊，然后航母战机飞不上去、嗯，那飞不上去的航母有什么用？就是大船啊，就是跟印度三哥一样啊。然后我还比你强，你从来不故障的，我一天到晚故障，我还比你强。哦，这个美国就会说自己比较强啊、欸能理解他们的逻辑吗？嗯，所以赖老师又因为美国而笑疯了因为呢，美国一下说自己很强，然后呢说中国大陆不如他，然后有的时候又不断怎样，又说炒作中俄威胁，我们就有点看的有点就觉得你的逻辑或思想怪怪，要炒作中国大陆很危险的时候，说中国大陆、俄罗斯还有核威。所以我们要扩充核武库，然后呢，要壮胆自己的时候，就说你们不怎么强，你们离我太远了。这个就是美国人的一套逻辑，因为而且每个人都是专家，对，所以每个人都是专家，然后同一个人可以讲两种不同的话，哦，一下子是中国强到不行，同一个人，对，一下子中国不如我，弱到不行，啊，都同一个人，然后讲同样一件事，嗯，哎，这些美国专家呀，尊敬你们，佩服你们。了不起，继续吧。对，所以呢，还是要看清楚啦。美国有的时候真的哈、是故意把你捧高高，然后呢，我们要看清楚美国的真正的目的是什么。好，这个076这个真的是美国没有吗？那上面可以放什么？察打一体无人机啦，哈，空警11啦，彩虹系列啦，歼35-20哈，空警600，好，歼15T 都可以。其实空警600呢，现在要赶快造因为很多都要用包括076用还有福建舰用嘛六机同框真的是舰载机也都准备好了。那说到了。这个之外还有呢，另外一型055动物我们知道很强，还有下一代058型的驱逐舰，说满载的水量要造2.2万吨，然后呢还有垂发170单位以上，那这也是非常非常的强大哦。这个就是在为未来的航母，还有为这个五大洋的作战在做准备了，因为中国大陆不可能一直只守在家门口，对，你美国可以动不动就到别人家门口，中国大陆也一定要到别人的家门口，嗯，而且呢，要保持这个“一带一路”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海洋通道的一个绝对的安全，中国的船舰一定要能够到全球的每一个地方。那在军舰打造的过程，在官兵训练的过程中，中国大陆现在首要之务就是透过外交、经济、政治跟军事的合作，
对于很多沿海的或是有良好航母港口的国家建立更紧密的外交关系。嗯，因为那些港口啊，有的是未来中国的航母要停靠，对，官兵要上那个要上去整补、休假，对，啊，也就是说中国未来的官兵一出洋的时候，可能就半年后，或是一年后才回来。那当他一出洋，半年、一年后才回来，他本身也需要娱乐，嗯，要休假、要放假、要吃饭。那虽然舰里面会满足他的生活娱乐设施，可是不能够一直只在舰上生活，对啊，要适度的调整，所以有的时候可能要停靠在新加坡，嗯，那官兵们就啊进入新加坡里面去休假，轮批的啊，除了执勤的以外，那么丢到新加坡休假，也可能会到可伦坡啊，那么也可能会到柬埔寨啊，柬埔寨，或是未来啊，相当有可能，假设我们跟啊古巴、委内瑞拉、巴西，甚至以后在改选之后的啊阿根廷啊，然后甚至欧洲的地中海的很多的国家，像跟埃及的关系越来越好，然后跟啊利比亚、叙利亚，其实跟很多国家关系越来越好的时候，甚至以后跟希腊的关系那么好，那都可以停靠在那个地方，官兵都可以上岸去休假。或许哪一天啊，法国他们觉得说我们要拥抱中国了，那未来船可能停靠在马赛，然后或者是上去马赛去度个假等等的。我觉得以后中国的啊军人可能会，尤其是海军、海洋、海军、航空兵，可能就会到世界各地，那么去进行访问，然后同时也把中国的力量展现在全球的每一个角落。对，所以中国大陆已经好崛起了，重返了海权大国，那你真的不能看轻了。美国有时候真的是好过度看轻，让大家觉得好笑。台湾部分呢，很多1450或绿营的听到他的话呢，还真的有的会相信哈。我们来看到说谁呢？是俞北辰呐、他之前闹了太多太多笑话，今天不多说。今天讲的是什么？孙中山先生其实1924年6月16号其实创立了黄埔好陆军官校，好，那现在要迎100年的校庆，结果呢，他最近说呢，陆军官校在台湾复校之后就不叫黄埔军校了哈。蔡正元就说哈，他原本是孙立人成立的台湾军官的训练班，有一阵子真的有改名叫黄埔军校的凤山专修班，所以后来才叫做陆军官校。所以他其实有一度呢也叫黄埔军校，就是打脸了他。其实这个人哦，我们不知道该怎么评论了哈，因为他已经成为陆军官校的一个笑柄嘛。啊，陆军官校常常把他，也很头痛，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校友哈，是这样子，因为他闹的笑话实在是太多了，真的是数都数不完。对啊，还说解放军到台中会迷路，台湾会迷路，因为没有那个谷歌地图，没有谷歌地图啊，他都不知道解放军的军人他在使用这个军用的地图，他们是自己有北斗的专门的一个服务啊。那这个一般来讲还不能破译了，还看不懂嘞，因为这是一个军用的专用地图，不是一般的谷歌用的街道地图，所以你就可以了解这个人的军事学的知识啊有多的贫乏。好，我们不谈他的专业的知识，我们再来谈谈他对于历史，他东汉西汉搞不清，对，南宋北宋搞不清，这也就算了，他连他自己母校的校史都不懂，他认为黄埔军校就是反共。其实黄埔军校是国共第一次合作才成立的黄埔军校，而且是在共产国际的全力支持协助下，黄埔军校才能够成立。他不管是教官、军费啊，还有他的本身的武器，其实绝大部分都是来自于共产国际的支持。那因此在整个黄埔军校里面，由于是国共的第一次合作，所以周恩来担任黄埔军校的政治部主任，何应钦担任总教官，蒋介石担任校长，而当时黄埔军校的党委书记就是党代表，并不是蒋介石。蒋介石其实是第二号人物，因为他整个黄埔军校的设置，他是根据红军所设计起来的，就是红军的军官学校设计的方式。
连他这点都搞不清楚。而当时的黄埔军校的目的是为了中国的统一。嗯嗯。你现在他的当官，他竟然会去站在这个主张台独的民进党这边，这个就不对了。因为黄埔军校是为了中国的统一，为了要打倒北洋军阀，为了实现中国的永久统一跟安定繁荣强盛中华民族的复兴而成立的，而他却忘了自己的校史校训，而他却去支持台独的民进党。坦白说，这点是让很多黄埔军校的校友们他们感觉到很难受。对，尤其是对于这样的一号人物，对自己的学校历史不懂，然后呢却侃侃而谈，然后却很敢讲，然后他还讲了一个名言：我在电视上乱讲话有什么不对？对啊，我无知又怎么样？对，我无知又怎么样？我没知识，我没常识，我数学不好，统计学不好，我的历史不好，我的知识不好又怎么样？我升官，我少将，你怎么样？我就是有一颗心。这就是代表什么？台湾的将军啊，那些官是怎么升的？有一些好的，可是也有一些不好的。良莠真的很不齐啊。对啊，俞北辰真的是让台湾很多的军官，难怪他的学长们很多人都觉得说，你真的还是不要来黄埔的校庆好了。好，我们说呢，美国啊把中国大陆跟俄罗斯打成了超级背靠背，那俄罗斯有的时候呢真的是跟你玩狠的，他没有再跟你让的。那尤其普丁现在游刃有余，他现在访问哪里呢？他即将要访问呢像是北韩啊还有越南等等的。然后他女儿呢最近也蛮抢镜的，来看到两个漂亮女儿啊，这是他的小女儿跟大女儿啊，他们有参加俄罗斯的论坛。然后呢大女儿部分她参加的是要确保军工企业技术主权的会议，然后呢其实她有相关的发言。小女儿参加的是生物多样性创新的小组发言，我们看看她大女儿是怎么说的。Здесь немного углубиться в то, на каком языке должна быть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 актуальная тема. Безопасность как на мировом уровне, на национальном уровне и также на личном уровне. Почему это важно? Потому что биотехнологии, биомедицина – это область, которая не просто затрагивает наше личное пространство, нашу личную жизнь. 那你怎么看？他女儿现在也出来了。我觉得他们的，因为孩子培养的好，又杰出又能干。对，都是专业的。对，都是专业的人士啊。那么他们开始参与更多的一些活动，然后对于公共事务的活动，还有这一些国家的机构啦、企业的活动也越来越参与啊。我觉得这个对于普丁来讲是有加分的，因为最主要就是他们本身的专业性。对，他不是说什么靠霸什么的。对，他们不是靠霸主。他们本身的学历显赫。对。然后亮眼，然后长得也很漂亮一大美女来着。而且那个专业性、理性，我觉得这个对于这个普丁来说的话，就是说，你看我的孩子，我虽然那么忙我是一个从政的人，我政务事情那么忙，我的孩子培养也都是中规中矩的然后呢，都有他们的一个专业的领域，然后都表现得很亮眼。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对于普丁来说的话，看起来他也是不排斥，也不禁止他的小孩参与这些公共事务的空间。我觉得这个最主要还在哪里呢？他跟那个拜登的孩子不一样。拜登的孩子怎么搬出台面呢？对，因为拜登的孩子，例如说有涉嫌吸毒啦，涉枪，然后有拥枪，对，有还有很多那个情色的啦，对对对，太多了，那也就是说这个天地之别。你看拜那个普丁的孩子培养成这样子，端庄大方，有专业知识，有专业领域，那么成为企业事业的领导人然后另外一个拜登的小孩却这样子的一个搞很多的特权，然后利用他爸爸的关系，然后在外面搞些脸山这个真的是差别很大。不过讲到这里又让我们想起英国的皇室那个查理的孩子，对也会搞了很多的对这些奇奇怪怪的事情出来等等的。当然那是他们的家务事了。不过这些政治人物的第二代，有的培养好，有的培养真的是不堪入目。那不堪入目就代表这个爸爸基本上来讲对孩子的教育彻底是失败的嘛。那另外一个爸爸对孩子的教育却是成功的。那这点可能也会让很多的他的国民，例如说美国的公民看到就说，哎呀，我们的总统的
而怎么还是不要出来好了，怎么孩子教育都成为这个样子，然后人家普丁的孩子教育都这样子端庄大方，然后理性，然后有专业，对，那怎么我们的国家领导人的孩子教育成这个样子，不是吸毒就搞色情，就是搞情色，就是哎呀，就怎么都是搞特权，然后呢靠透过爸爸的关系去弄，把国家的形象门面都毁坏了。对，所以啊，拜登敢秀他的儿子吗？哈，出来可能是减分吧，哈。那最近都有那些涉案的问题，现在被告了。对啊，哈，然后他还说，有了，他最近回答他儿子的问题，就是说他真的好涉案的话，我不会特赦，这都是负面的啊，对不对？你每讲一个都是共和党设一个陷阱给你跳。好，那你看普丁现在游刃有余，又要出访，然后呢，他把核潜艇开到古巴，天哪，这是大杀招哎，因为呢，他是核潜艇哦，然后来到了哈瓦那，然后12号到17号要靠。然后重点是呢，它其实还可以呢，来看核潜艇哦，喀山号，它满水量哈1.38万吨，然后呢，其实重点是它还可以发射什么呢？锆石传送中的锆石超高音速飞弹，然后另外一个上将号呢，它其实也已经携带了锆石到了哈古巴的首都哈瓦那，哈瓦那距离美国佛州180公里而已，所以呢，共和党的议员卢比奥好紧张啊，说啊，他的俄罗斯核潜艇30年来没有携带核武的在加勒比海了哈，然后指控呢，俄军到古巴威胁了美国国家安全，叫拜登你要做一些事情啊，不能这样子啦。拜登怎么做？拜登难道去把俄罗斯打掉？怎么敢？或是叫俄罗斯不准进来？那跟古巴的合作跟你有什么关系？所以你卢比奥，你讲的是空话、废话、没有意义的话，因为拜登做不到嘛，拜登也没有能力这样做嘛，他也没有权力这样做。为什么？因为普丁会问一个问题：你的核武器有没有放在德国？有啊，意大利、土耳其、北约啊，而且你现在还想把它再往前移动，你要放在波兰嘞。对，然后在。普丁会再问第二个问题，你的军舰跟战略轰炸机有没有在波罗的海举行军演？最近常常啊，有啊，那你都有在这个地方举行军演，你的核武器也都堆放在我这个俄国的家门口，那我到你家门口来，去到你家后院啊，来去走一走有什么不对啊？你可以，我为什么不可以啊？那我来了就是影响到你的国家安全，那你到我家里来就不影响我的国家安全了，这岂有此理吗？那你这路边你脑袋是不是烧坏了？好，那现在的情况是这样，古巴说俄罗斯没有带核弹头，他的核动力潜舰没带核弹头，问题就在于您认为美国会信吗？我认为美国不信，因为他无从查核，说你的核动力潜舰没带核弹头。可是你刚刚又提到了这个锆石，说超高音速导弹让美国人啊皮皮抓，很害怕，很害怕。他为什么很害怕？是因为他可以装核弹头。而普丁在前一段时间的战术核武核演习，核战术武器的演习，就是把核弹头跟它的载体把它装在一起了。过去。一般来讲，这些核武大国为了避免误会、避免危机，通常在短程跟中程的弹道导弹都是把弹头跟载体是分开的。只有战略武器，因为洲际弹道导弹飞得比较久嘛，所以那个地方他们会撞在一起。可是，一般来说的话，对于战术性的核武器，通常是分开。那也就是要装是需要一个过程，需要时间。可是在这一次俄罗斯就告诉你，我的演习就已经把它装在一起了。那这样的一个推动的过程中，请问一下，美国怎么会认为你的这个核动力潜舰没有装这个具有核弹头的这些中程的弹道导弹，就像锆石一样？那这些很难拦截哦，而且一定可以打到美国的本土。对啊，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你认为美国难道没有压力吗？有，我倒觉得压力好大。可是问题就在于是你先惹人家的，对，人家现在到你家来，哪一天俄国突发奇想，哎，我们是不是也邀请中国一起来啊？说不一定哪一天，中国的这些舰队、核动力潜舰就浩浩荡荡的也在加勒比海，
举行军演了。那最终也在那地方建立停泊的基地，也说不一定啊。哎呀，对，所以赖老师才会说哈，深蓝海军也许呢也可以到加勒比那个地方做，哎，那边蛮好玩的哈，风光明媚。另外再来看到是说中国大陆哈，其实大杀器，刚刚讲到锆石，中国大陆也有沉坡体的嘛，我们讲了东风系列21、17嘛哈，到现在26，因为呢26就是关岛快递，它射程就可以打到关岛，然后呢它是比东风21还要来得强，21它的最大飞行速度是10马赫，但是它可以来到哈18。马赫，所以呢，它更先进。那现在呢，五角大楼说，我们今年10月起啊，要在关岛举行2次的飞弹拦截测试跟追踪。但我们就问了，你拦得到东风系列吗？因为呢，他说要发射是标3进行拦截，哎，拦得到吗？我目前的估算可能不容易。那美国可能要测试要几枚才有可能拦得到？为什么？因为中国的东风啊，26。它本身可以变换飞行姿态，也就是说它打出去以后再进入啊太空的时候，那太空几乎是没有阻力的飞行情况，它速度是能更快。那等到它到了它的预定的一个目标，开始进入攻击位置的时候，那它开始往下冲的过程中，它事实上是有加速度的这样的一个态度，所以才会估算有大气层的摩擦的情形下，都还可以到18，很厉害。可是问题就在于它有一种水漂型，对，在水漂型的过程，你的电脑的演算可能会来不及。它如果它掌握到你电脑已经计算完了，它还可以再变换姿态，那你电脑变成要重新计算。计算出它可能的飞行的方向，在寻找落点，一般来讲是来不及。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标三他们或者标二，他们本身的拦截的马赫大概最快到4.5马赫，4.5马赫的导弹，我们一般来讲认为要拦截10马赫以上的，可能都很困难。对，也就是说，中国的导弹飞得比你的防空系统还快。那即使你算出它的落点，你预计在那个地方拦截它，可当它在变换飞行姿态的时候，它已经离开了，然后最终目的还是要回到你这边来的情形下的时候，你可能再度的计算可能会来不及，所以它很有可能要建立好几个层次，例如说它的这些，因为标三是海射型的嘛，它可能就变成要建立好几个层次的导弹，然后每一个导弹用发射好几枚。那这样的情形才能够看看，到底要几个层次几枚才能够把你拦截得到？我想可能没有美国人想那么容易了。而且呢，还有就是，我的饱和攻击呢？对，我如果很多发呢？对，我如果同时很多发呢？那不同的方向来呢？对，同你怎么知道我一定是那个方向？对，因为我是战轰机，我可以由地面发射。我也可以由空中发射，是我可以由海上发射，你怎么知道我从哪里发射？是，这就是核三位一体的能力哈。中国大陆早就有这种核三位一体，而且呢，我不同时间发射，我却可以同一个时间到达那个我要打的目标。你要怎么拦？你拦了第一个啊，不好意思，我还有空射版的。啊，你拦了空射版啊，不好意思，我还有岸基版的等等的哈。所以呢，你真的可能很难拦得到，更别说一枚都拦不到了，饱和攻击更难。大家好，我是主播赖正凯。你知道胶原蛋白会随着软骨的退化而减少吗？掌握增强行动力的密码，35岁就是个关键。你想要能 Q 能 Q 的，就要搞懂你的身体宇宙。虽然我常常写错字，所以我叫错别字，但挑选保健品倒是没有错过哦。一天2包 4D Gel 专利胶原蛋白，增强行动力，跟我一起上山下海跑新闻。实际研德国专利胶原蛋白生态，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德国专利的原料进口，专利 BCP 生物活性，平均分子量3000道尔顿，小分子好吸收，重要的是重金属西药检验 SGS 检测全都过关，品质把关有保障，成分单纯零添加，吃了超安心。无论你是银发族还是运动健身族群，都十分推荐。因为这不是药，保养习惯从现在开始，90天的青春有感计划，打造行动有感每一天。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额外优惠哦。